没事的，关空调。没事的，扫干净就好了。没事的，去买一个扫把就好了。哎，要不要这么衰呀？中奖了，中了一瓶茅台，触底反弹呐，运气都长这里来了。这湘潭铺子的活动还真给力呀！喂，看到我放在桌上那个湘潭布曲吗？啊？没看到。你别笑。我明明记得就是放在这里的呀，怎么就是找不到的呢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呢出生在90后的最后一批，我90年出生啊，也到了做父亲的一个年纪。我有2个小孩，其实我们的父爱呢就像一盆菜，只要你喜欢的，他永远都不会假，总是把最好的留给我们。父爱总是用一种沉默如山的方式去爱我们。好好珍惜自己的父亲，好好爱自己的父亲。这是我父亲日记里的文字。哎呀，不要！嘿，哇，咁耐冇見，又長大咗喎。講呢啲，你又未長長咗。啊，咁耐冇見，抱下先。入嚟飲茶。啊好。哎呀 ，Nina，我好想問一問咧，架勢茶堂咁呢啲茶咧有咩咁架勢啊？你問佢。我唔得，你問翻佢。老闆啊，你講好啲啊。係咯，風少，你啲茶有咩咁架勢咧？你落單咪知咯，叉叉。你信唔信我今日開你波啦？叉叉喎！嘿，老板，好久不见！哎，你好，你好，飞哥，坐飞哥。哎，老婆，你刚刚不是说要上洗手间吗？对呀。哦，洗手间这个我知道。你现在出门口，直走200米，然后呢，拐右走20米，那里有个电杆柱，再往左走50米，那里有个厕所，去吧。飞哥，厕所就在这里啊。长太胖了，让他走一下啊。对了，就是我之前在你这里卖过那个酒啊，那个不是啊，卖过那个109号啊，现在还有没有货啊？因为呢，我很多粉丝问啊。哦，那个有。你别笑。飞哥。哦，有是吧？有就好了。我还想问一下，你这里有没有53度的红茶？53度的红茶？对啊，就是又不烫，又有53度的那种。那个没有哦。用这个嘛，哎，对吧？很简单的这个。I don't wanna think about you. 哎呦你！别笑。哎呀，完了！哦，老板啊，你这个红茶的包装还挺好啊，叫什么名字啊？今天我要曝光一个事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飞。就是现在网络上面呢有很多粉丝还问我，到底谁才是我真正的老婆？就是关于这个问题的话呢，这之前我也出过一次视频，可能说你们是没有看到吧啊。那么今天呢，我再真正的跟大家说一下，
她就是我老婆啊。转过去啊，转过来。弄疼我啦！我是故意的。看你就是故意的。没错，她就是我真正的老婆。打个招呼。大家好。以后呢，就我们2个会经常的给大家更新搞笑视频啊。夫妻创业吧，对吧？对。夫妻搭配，干活不累。然后的话呢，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，对吧？老婆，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你踩我脚啦！不是故意的。爸爸，我好想你呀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刚和恰恰下播，我拿起手机呢，我收到了一条这样的信息。爸爸，我好想你呀。爸爸，我好想你呀。我和恰恰出来也有一段时间了，突然听到我大儿子给我发了一条这样的信息。决定现在回家。昨天晚上呢，我回来太晚了啊，就是我大儿子已经睡觉了。早上起来呢，他也去上学了，然后现在我去接他放学，看他见到我是什么反应啊。我的家里有个人很酷，3头6臂，刀枪不入，他的手掌也有一点粗，牵着我学会了走路。问我那是什么？这就是爱，这就是爱，这就是爱，这就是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呢想给大家更新一个我和恰恰的日常生活视频。你食飯唔嗌我嘅？自己個巴食嘅宵夜碗入手。哦。洗完漱了，就不出去买菜了，随便搞个面吃一下。就这样一盆海鲜面就做好了啊，试一下。清甜清甜，一味清甜啊！大家。吃饱喝足，开始出门。我的司机都等久了，到直播的地方了，开始干活。直完播了，好像有位香港明星来看我们。这个是谁？为什么你手机套这么可爱？搞久啊，搞久啊，搞了一把。喂，不搞8+1这么认真玩手机，那我就玩一下它。开始搞事来了，看他很开心的样子，到现在还没发现只剩一只鞋，好像开始发现了。别笑。OK， 我屌你，我要你埋住我嘅鼻，我屌你啊！你龍狗。
哎，兄弟，你电动车坏了？没有啊。那你没坏，你至于扛得过来吗？随我啊！我是怕把它搞脏了。你别笑。卖鸡脚啊，卖鸡脚，卖！哎，老板，买鸡脚，好吃吗？不好吃，不要钱。好吃吧？不好吃，不要钱。不好吃。好吃吧？好吃。好吃就行。好吃。哎，大哥你好，我想问一下那条路怎么走啊？那个路啊？哦，你从那里走到那里，然后再走到那里，对面有个路口，你就从那个路口一直走就到了。谢谢啊。哎，阿叔，誒食雞腳啊！我想問問嗰條路點行啊？哦，嗰條路係咪？你係呢頂行去過頂，跟住過頂轉彎，行落去呢頂，跟住咧再轉左，行到嗰頂直行。喂，你怎麼吃兩個啊？你幹嘛吃我雞腳啊？因為小雞腳我喜歡吃，吃完這一個我再吃一個。真的好吃嗎？的確好吃啊。我就是你，不是，就是你，怎么可能是我呢？我说就是你，不是，都说不是了，就是你。哎，小甜甜，都是邻居，有什么好吵的？我家母猪怀孕了，肯定是他干的。辉哥，你不是结扎了吗？对呀，我都那样了，我怎么可能是我嘛？小甜甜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辉哥都结扎了，你还诬陷他？万一他没有扎干净呢？也对呀。辉哥，你复查过没有？哎呦我的妈！那不说快了吧？肯定是他。啊？好吃。夢裏身家幾十億，夢醒並沒有存在。你幹嘛？大哥，这里的鸡是你家養的嗎？是啊。你想幹嘛？沒幹嘛，能不能賣一隻給我？不賣不賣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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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幹嘛是那麼快呀？啊，這麼好吃。哎呀，完了完了！
我哋呢班打工仔，通街走的。贱娘们可不像好人呐。Hello, it's me. I was wondering if after all these years you'd like to me to go. Huh? Hello, it's me. Wow! 男人好难，做人好难，白天难，死寒晚上。我们都在用力的活着。再给我一支烟，说走就走，我有的是时间，我不想再为了。哪里？啊！面对疾风吧！哦，喂，哎呀！誰もが気づかぬうちに何かを失っている。哎，这里还有一罐呢。啊？也被我吃完了。哈哈哈哈哈！一生之中，誰沒痛苦得失少不免？看透世態每種風雨，披身把我滅。啊？怎么了？喉咙好痒啊，老想咳嗽。那去买点药啊。不用。你干嘛？我吃个鸡爪，让他进去帮我挠一挠。现在好多了。先生，又开始了。哎，家人哥，干嘛？我刚煮的菜家里没盐了，能不能借点盐？等一下。谢谢啊，没事。哎，嘉玲哥，哎呀，我刚煮的菜家里没有酱油了，能不能借点酱油给我？你等一下。啊，谢谢啊。哎，嘉玲哥，你家的盐煮菜太好吃了。哎，这鸡脚是不是用那个盐做的？你别笑。走。哎，嘉玲哥。飞哥，你怎么那么喜欢吃鸡脚？
因为假如生活将你折磨，就吃个鸡跺跺；假如爱情让你蹉跎，就吃鸡跺跺。鸡跺跺，鸡跺跺，越吃越快乐。鸡跺跺，鸡跺跺，吃了多钱多。